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金门刮起了八级阵风。为了确保安全，不久前才通车的金门大桥，昨天晚上8点之后就实施交通管制，禁止机车、自行车还有行人上桥。骑士来到了金门大桥，被远警告知不能上桥，也只好离开。还有民众选择骑机车搭交通船往返大小金门，他们表示搭交通船相对安全，因为比较不会遇到大风。我是王一仲，新闻的产业带给我满满的使命感，不论是贴近民生的议题或是国际的话题，我都能够精确真实传达最完整的资讯给各位观众。当然更多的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哦。